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21首《同从地南斋万月一山阴吹少府》王昌龄。当中的南在弯月，一山阴吹啸舞。王千年，哥哥难再世，开为我切托，清辉淡水墨，洋洋在冲河，阴阳地阴气。点点点金歌，美人情感盘，是啊，万言可千里寄伊河，微风吹懒动。晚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